雨过后，只要太阳公公出来照耀，天边就会出现一道彩虹了。彩虹仙子重新披上了漂亮的衣裳，全世界又再恢复了七彩缤纷，充满朝气了。这时候彩虹仙子知道彩虹下有些彩虹蛋，这些彩虹蛋可以对付那个可恶的女魔术师的，只要把这些蛋照向那个可恶的女魔术师，她就会立刻消失了。当这个女魔术师啊知道了这件事之后，她非常害怕，她答应要改过自新的。女魔术师是不可以相信的。是啊是啊，不可以相信的。可是那善良的彩虹仙子却原谅了女魔术师，她把彩虹蛋收在一个可爱的地方。如果让我找到彩虹蛋，那不是好了吗？你想消灭女魔术师啊？我只想尝尝彩虹蛋的味道。猜嘴猫，我刚才是开玩笑的，我只是想对付那个女魔术师。哎，说谎是不对的。对不起，我知错了，但是我真的想看看彩虹蛋。老师带我们去找吧。对了，老师要迟到了。这本书里暗示了彩虹蛋的所在，等老师回来再跟你们去找好不好？小丑，把书放好，别遗失了。你们睡觉吧，老师走了，拜拜。拜拜拜拜拜拜。来，大家睡觉吧，快点。是不是别怕别怕，小姐，你在这里干什么？魔术师怎么会在这里呢？小朋友，快把那本故事书交出来，我要找彩虹蛋。我不要。我知道你要把彩虹蛋毁灭。我也没想到的。小朋友，我现在跟彩虹仙子是好朋友了，是她叫我来跟你们拿的。骗人的。没有啊。小朋友，不如这样吧，我教你们玩一种小魔术，你们告诉我图书在哪里好不好？来，你们看。没有了，不见了。这有什么了不起，我也会。没有了。哇，我要报仇。你不可以欺负小丑叔叔。你们倒挺团结的哦。你不把小丑变回来，我就报警了。报警？你去报啊。怎么进去了？我没有。斗魔术真有趣，可是我现在不想教你们了。多乏味呀。是你不懂，我们觉得很有趣。谁说我不懂？好，我就跟你们比赛。可是比赛要有公证人，你先让小丑复活。哈，你们想骗我？不行，我不跟你们比赛了。好，就让我来考你们，答错了就要把书交出来。好， What is the color of the apples? No, they are black. 你骗人的！这不是黑色是什么？你们的老师到底是怎么教你们的？好，我再给你们一次机会。What is the color of the candy? It is yellow. How stupid! It is black. 我再给你们最后一次机会。What is the color of the goldfish?
要怎么回答？如果你们再答不出来的话，我就算你们输了。对不对？ Wrong, you're all wrong, they're orange, you're wrong. 现在成绩是3-0，你们输了。你又骗人了！你们还是不认输啊？好，我就考核你们对形状的认识。What is the shape of this cake? It is a square. Are you sure this is a square? You 自己拿起来看清楚吧。They are triangular. 真好玩，你们越笨我就越开心。好，我就跟你们玩一个 preposition 的游戏。Tell me, where's the clown? The clown is on the table. No. 小丑叔叔 Where is he? He is sitting on the ball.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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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小丑叔叔你没事吧 The clown is not on the ball. The ball is on the clown.Now, where's the clown? 救命啊！快来救我啊！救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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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快来救我！现在你们知道我的厉害了吧？看你们以后还敢不敢不服从我？以后我就是你们的老师了。我最讨厌你们穿的五颜六色的，我要你们全部换成黑色的制服。Everything must be black， 知道吗？不可以。没事了，我没事了，我没事了。哎，是谁呀？看看，怎么没人呢？蛋糕。老师想念你们。托人把蛋糕送来，请你们吃。耶！哇！老师说晚上不能吃夜宵的。是啊，你答应过我们要减肥的。不。好吧，大家去睡觉吧，快点，走走走走走。我看我还是来守夜吧，也许女魔术师会再来。好吧，那你就守夜吧，不过要小心点哦。行，我该减肥，吃一口不会胖的。你特别好吃。我没有，你撒谎，你的鼻子有奶油。我只是想，我忍不住想闻一闻嘛。黑鼻子，来，我帮你擦。怎么擦不掉的？啊！怎么变成黑色了？你们想知道原因吗？我在蛋糕里下了魔法，谁吃了就会全身变黑。可是巨油爸的鼻子只沾到一点点，那他永远都是黑鼻子了。我不要。把书交出来，让我找到彩虹蛋，我就把你变回原来的样子。你是坏人，就算我永远是黑鼻子，也不会把书交给你的。没用。你以为我这次会怕你们吗？好，我再给你们一次机会，如果你们不把故事书交出来，他明天就会全身变黑。各位同学，老师回来了。
老师回来了。老师。巨无霸怎么了？老师，你不在的时候，女魔师师来过，她用有毒的蛋糕把她的鼻子变了黑色。她还说，如果不交出故事书，明天她就会全身变黑色了。真的？嗯。哎，老师看看。不要不要，我的鼻子变黑了。老师看看嘛。老师，救巨无霸吧！救巨无霸，除非我们找到彩虹蛋，但是彩虹蛋到底在哪儿呢？老师，你不是说故事书的背后有暗示，可以找到彩虹蛋的吗？哎，对呀。对了，就是这本书了。到底它是在暗示些什么呢？ How to find the rainbow egg? Please look at your book again. Games and fun await us where the rainbow egg is. Keep your eyes open to the unexpected. It is not difficult to find. 老师，这是什么意思啊？是啊，是什么意思啊？就是说，再看这本书，彩虹蛋就放在一个有趣好玩的地方，这是你出乎意料但又经常去的地方，请不要乱丢垃圾。我明白了，老师，我有救了。老师，彩虹蛋是不是在书里啊？不是在书里边。然后你们看，这些句子的第一个字母能够串成一个什么字？ PLAYGROUND 是 playground， 我们大家去找吧。小心啊！小心！过来！小心啊！他们来！小心！前面！好了，各位同学，我们在这停好不好？你们大家听着，现在我们可以分头去找彩虹蛋了。来，走，我们去找喽！来。巨无霸，你别这个样子嘛！你看，我们大家都在帮你找彩虹蛋呢，我们一定能找到的。笑笑。找到吗？没有。小朋友来到这欢乐天地，彩虹蛋就在这儿，七颗幸运星能帮你找到，祝你好运。老师，我要！给你，老师，我要！一个一个慢慢来，慢慢来啊！好，你的，喏，好了，你们大家都有幸运星了，可以开始去找彩虹蛋了。走，来，怎么知道我呢？你放心吧，你看每个人都在帮你找彩虹蛋了，我们去看看他们找到了没有。 I am on the hanging bridge. 看看有什么东西啊？ It's a triangle.
the yellow box. It's a rectangle. I am under the tree. It's a blue box. It's an oval. I am at the top of the slide. It is a purple box. It's a square. I am behind the pyramid. Where is the pyramid? The pyramid is behind you. Oh. 来，我们去找吧。It's a pink box. 来看。这是什么东西？我也不知道啊。我们去问老师好不好？走，来来来。老师，老师，老师。来，看我看看。这到底是什么？怎么会有六个洞呢？你们其他同学找到些什么呢？这个。我看看。对了，你们手上这六个形状好像可以拼成这幅图画的，看看是什么？